弯下腰，用力一拔新鲜肥美的白萝卜，瞬间出土。在工作人员的带领下，民众开心地在田间拔萝卜。这里是富里首届的萝卜酸菜节，现场齐聚上百位民众一同参与，大家玩得非常开心。好玩吗？好玩。下次还要不要玩？还要。 加油加油！这丰收之后，有的小朋友甚至抬不动自己采收的农作物，只好开心用拖的回家。而首届萝卜酸菜节也吸引外县市的学校一地上课，体验农事。我第一次拔，哎，对啊，在家里做过拔萝卜，没有。 很酷哎，很好玩，然后很有趣。没有，就是没有体验过，今天第一次体验。富里乡农会总干事表示，这次活动除了介绍萝卜、芥菜两大冬季的作物之外，还有在地的料理方式，让大家在体验的过程中感受独特的富里在地文化。 富里第一届的萝卜酸菜节，主要就是要告诉大家说，我们萝卜的一生跟芥菜的一生，要介绍给所有的好朋友，我们是怎么食用的，这也是跟我们食农教育很重要的一环。那这两个作物就是冬季的作物，还有很重要的就是传承。本次活动总共开放至少一甲地以上的田间，让大家尽情的拔萝卜，而且还可以免费带回去。总干事也提到，明年冬季将会再度举办，欢迎民众踊跃参与。 原视新闻在老贝斯和林富里采访报道。